今天的媒体报道说，在以色列有大量的以色列的精英，几万人逃离了以色列。这个事情和我们在所谓主流媒体上看到的说大量的精英四面八方回到以色列参加保卫祖国的战斗，猴子吃麻花满拧啊！你们说他们都回来了参加战斗，结果是几万以色列的精英高净值人群撒丫子颠了跑了啊！这件事情怎么认识？您怎么看？以色列的精英之所以逃掉，这是以色列现实处境的反应。去年10月7号，所谓阿克萨洪水行动爆发以来，以色列现实处境发生了几个根本性的变化。郭颂民先生在他的文章当中列举了几条。第一条，以色列的软实力损失殆尽。犹太人过去是受难者的形象，现在是施虐者的形象。无论什么人到了以色列，先让你看大屠杀纪念馆，到那之后你看，哎呦，犹太人太可怜了，犹太人太聪明了，犹太人太团结了，犹太人在全世界流浪了几千年，不但是小胡子收拾他们，欧洲各国都虐待他们，小胡子登峰造极，所以这个国家令人敬佩。现在你到那去看，你还有这种感觉吗？就算是你说的这些都是真的，当年被屠杀的人变成了屠龙者，以色列道义基础呢？第二个变化，以色列自身失去了道义光环，道德光环也没了，变成了一个实行种族灭绝的新纳粹国家。过去我们很多人啊，接受这种来自西方的新自由主义的宣传，顺便宣传以色列人怎么伟大，怎么道德，怎么了不起，怎么帮助中国，怎么友好。现在你作为一个新纳粹国家的形象确立得很完整啊，很立体啊，这使得那些良心尚在、良心未泯的知识分子对以色列的认同感大大下降，以色列自己的国家凝聚力也大大下降。你国家凝聚力不下降，好几万人而且逃掉的全都是精英，怎么会发生呢？首先是以色列也没有告诉我们真实的信息，其次是真实信息发生了，说明以色列的国家凝聚力大大下降了，一个不足千万人口的弹丸之地七个方向同时开打，威胁叙利亚的俄罗斯的空天军基地，联合国的维和部队的营地一次又一次遭到以色列国防军的轰击，中国的维和部队的营地也遭到他们的轰击，你这不是太过分了吗？第三，以色列他们笃信暴力呢可以征服别人，但是以色列现在变得更加安全了，是更加安全了还是更加不安全了？阿克萨洪水行动本身就戳穿了以色列有能力预防一切大规模袭击的神话，伊朗对以色列的导弹袭击更是打破了以色列铁穹的神话。以色列吹牛说我们三道防御系统，哗一道，哗一道，哗一道，三道防御系统我全都能拦截。你在地图上你看得清清楚楚，卫星地图看得更加清楚，拦不住吧？拦不住伊朗的导弹，拦不住胡塞武装它的高超音速导弹的袭击，珍珠党你拦不住吧？那以色列是更安全了还是更不安全了？一个更不安全的事情为什么一定要做呢？郭松民说，神流血了，人们就不再害怕神了。以色列既然可以被伤害，当然可以被战胜。一旦以色列的众多的宿敌不再害怕以色列，那么以色列的处境就会变得非常危险。以色列走到今天，或许可以总结出两个原因来。第一，从纯军事的角度看，以色列作为一个小而强的国家，它利于速决而不利于持久。前五次中东战争以色列都是速战速决，这一次打了一年了，现在刚开局。阿克萨洪水之前的五次中东战争通常几天就结束，持续最长一次中东战争打9个月，而且中间多次停战，这一次一年了，你见到结果了吗？以色列已经毫无疑问地陷入了持久战、消耗战。在这种战争当中，即便有美国迫不及待的全力以赴的输血，以色列也没有获胜的希望，因为就是美国自己也无法答应这样的战争。第二个原因，我们常说战争是政治的继续，以色列的犹太复国主义者他们这个政权不懂得一点，他们把战争看作是政治本身，这种愚蠢的认识导致了以色列在军事上的胜利，包括以色列熟悉的摩萨德最擅长的暗杀、种族灭绝等等，包括前不久以色列人自己得意洋洋的寻呼机爆炸、对讲机爆炸等等，民用通讯设备武器化，越是这么干，政治上的失败就越严重。战争和政治之间是有规律的，这个规律一定会发挥作用的，哪怕是你自称上帝选民也不能打破或超越规律，因为以色列政治上的失败会导致敌人越来越多，因为以色列的疯狂的杀戮会造就更多的哈马斯、更多的珍珠党、更多的胡塞武装，最终力量对比一定会发生变化，
变化就是不足一千万的以色列，弹丸之地以色列陷入灭顶之灾。我们不妨就要大胆地讨论一下以色列灭亡的方式。以色列灭亡的方式也许不会是纳粹德国模式，被苏军直捣黄龙，但是以色列会经历不断的失血，不断的消耗，人才流失，从强到中到弱再到更弱，乃至最后爬不起来的过程。我刚才开始就跟你讲，有几万以色列的精英已经撒丫子颠了，跑了，不跟你玩了，玩不下去了，这是个非常重要的指标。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是个狠角，他在这个自己总理的位置上千方百计要保住这个位置，但是这个位置你保吧，保不起，你可能就是最后一个亡国总理。感谢各位收看，我是中国公民北京市民北京市东城区居民司马南，再见。